诗篇65篇，代表的诗交予圣乐长。上帝啊，人应该伫錫安称赞你，对你写所下的愿。听祈祷的主啊，全人类拢要就近你，做压倒我。毋过，阮的过失你拢要赦免。你所拣选，互因亲近你，住伫你殿院的人真有福气。我要因为你的厝、你的圣殿的福气，心满意足。拯救阮的上帝啊，你用通行位的作为，实行公义来应答阮。地极甲海面远远的人，拢要倚靠你。你彰显你的权能，用气力互山岭安稳徛在。海摇绝，海涌哗哗吼，万民喊话。你互因拢平静，徛起伫地尽头的人，为因为你的新约行位。日出日落的所在，你互因欢呼。你眷顾土地，落雨灌压，互土地增肥。上帝河水满满。你安尼准备土地，奖金五谷。你灌压田园，互水满沟满陵，互土肉软软。你赐福互所栽种的拢大长。你用丰收做年冬的王冠。你经过的路有油得滴，连旷野的草埔都有油得滴。山头用欢喜做大厦，草埔有羊群做衫穿，山谷有五谷做外套满，因拢欢喜出声吟诗。